这是客户家的钛合金圆管，整圈满的效果。 这个是钛合金圆管，冷焊金融焊丝的时候，这个钨针一定要放到焊丝正前方，不能打到上方。打到上方的话，它就会起球，就会融化不了这个焊。 这个是不锈。2块2.0的铁板，下面呢用冷焊机的点焊还有连续焊给大家来一段。现在呢用的是一段点焊，焊之前呢可以找2个点固定一下。点焊呢就是您踩一下开关出一个焊点，踩一下开关呢出一下焊点。这一段呢是点焊的效果，焊完之后呢都是可以用手轻轻触摸的。下面呢给大家演示一下，这是一段连续焊。连续焊呢，就是您踩着开关这样拖着往下抖就可以。看一下，这是冷焊机点焊还有连续焊的效果。冷焊机熔焊丝的时候，这个钨针要放到焊丝正前方1毫米的距离，这样就形成一个焊点，顺着这个焊点的尾部往下走。这样一个焊点压住上一个焊点的尾部。看一下，如果打到焊丝正上方的话，就会起球，这样就融化。现在演示的就是我们冷焊机的附加功能碰焊。
下背面的效果，已经完全焊透。